最近啊，海南又给北京添堵了。海口海关刚刚公布了2024年的免税消费数据，简直惨不忍睹。整个海南免税销售额才309.4亿，比去年暴跌了29.3%。这跌幅比股市都狠，这可是亲自规划的海南自贸港啊，怎么搞成这样？我们先来看看这309亿是个啥概念。2023年海南免税销售额是437亿，那就是说少了128亿。这少的128亿啊，都够在北京2环买10套学区房了。再对比一下2022年的数据，当时可是有500多亿的销售额，短短2年就腰斩了。购物人数的数据更有意思。2024年全年来，海南买的人就568.3万，比去年675.6万又少了15.9%。好家伙，这一年就少了107万人，相当于一个3线城市的人口都不来了。要知道，海南的免税额度可是世界第一呀，一个人一年能买10万块钱的免税品，这么好的政策居然吸引不了人。咱们再横向对比一下，看看日韩的数据。人家日本松坂屋名古屋店今年11假期的免税销售额可是同比增长了63.9%，比2019年还高。而且他们统计到，免税柜台的顾客有52.5%都是中国人，去年才34.7%。这说明啥？说明中国的游客啊，宁愿坐飞机跑国外去买，也不愿意来海南。再看看韩国济州岛，人家今年11期间的游客数量创了新高。携程公布的数据显示，11长假期间，中国出境游目的地排名，日本第1，泰国第2，韩国第3，海南连前3都没进，这就很尴尬了，你说对不对？为啥会这样呢？说白了就是海南现在变成了一个穷游目的地。你看2024年1至10月的数据，虽然海南3大机场进港旅客数量有2024万人次，同比涨了4.6%，但购物数据惨不忍睹。海口海关统计显示，这10个月离岛免税购物才261亿，同比暴跌31.6%，购物人次也只有485万，同比下滑16.2%。最扎心的是11黄金周的数据，按理说这应该是一年当中最旺的时候吧，结果海南免税店的平均销售额比去年同期跌了32.5%，人均消费更是下降了8.9%。这说明啥？说明来的游客都在捏着钱包过日子，连买个口红都要精打细算。欧美奢侈品大牌们现在肯定后悔死了。人家 LVMH、开云这些国际大牌看着中国解除疫情管控，以为中国人会像疫情前一样买，结果在海南开了店铺，却赔了夫人又折兵。这帮外国人啊，还是不了解咱中国老百姓的购买力已经被房贷、车贷给掏空了。说到海南自贸港，最近可真是热闹。前2天咱皇上亲自跑到三亚去催进度，要求当地官员加紧落实政策。可问题是，你看看海南现在这个 GDP 增速，根本就配不上自由贸易港这4个字啊。来看数据，今年前3季度，海南全省 GDP 增长才3.2%，这是什么概念呢？人家海南省政府年初定的目标可是8%呀，现在连一半都没到。而且全国 GDP 增速是4.6%，你一个自贸港的增速连全国平均水平都跑不过，这不是搞笑吗？最尴尬的是外资数据。2024年1至9月，表面上看，海南新设外商投资企业同比增长了10%，但实际使用的外资却减少了约20%。这就很有意思了，企业注册数是涨了，但真金白银的投资却少了。这说明啥？说明这些企业都是来占个坑，根本不敢真投资。我特意去查了美欧对海南的投资数据，简直惨不忍睹。
2022年，欧洲就英国投了 3.5 亿美元，美国更可怜，才投了 5.3 万美元。这是什么概念？5.3万美元连一个普通白领的年薪都不到啊！再看外资增长趋势，从2018年到2022年还算稳定，结果到了2023年直接跌了 12.1%。更让人担心的是市场主体流失的速度。2023年，海南虽然新增了174万户市场主体，但有35万户跑路了。这跑掉的35万户企业可都是曾经对海南抱有期待的呀。他们为啥要走？还不是看不到希望。海南省政府顾问、中国改革发展研究院院长池福林最近出来说了句大实话：海南自由贸易港挑战大于机遇。作为省政府顾问，他能说出这种话来，足见情况有多严重。池福林还透露了一个细节：海南的私募基金对外投资开放政策审批被暂停了。为啥？因为当局担心这些基金会被高净值人群用来转移资产。这不是搞笑吗？你说要做自贸港，结果连最基本的资金自由流动都不敢放开，这不是自己打自己脸吗？而且你看啊，现在中国当权者对安全这个词特别敏感。就在最近的20届三中全会决定里，安全这个词出现了44次。在这种强监管之下，池福林都说了，很多政策的吸引力都在下降。比如说，第三方支付牌照对外资开放这个政策，本来是海南自贸港的一大亮点，结果现在怎么样？政策收回去了，收到总行了。为啥？因为到现在连一家外资第三方支付机构都没来申请过这个牌照。法国投资银行 Natixis 的亚洲首席经济学家加西亚直接说破了天，海南自贸港取消贸易壁垒的承诺根本没实现，该取消的投资负面清单没取消，该开放的行业没开放，承诺的事情一件都没做到。马来西亚大学中国研究所所长饶昭斌更是一针见血，海南就像一个边疆地区，没有人才，没有产业生态。确实，你看看深圳、上海这些地方的人才密度，再看看海南，差距不是一星半点。所以说，海南现在就像一个被放在橱窗里的蛋糕，看着挺漂亮，实际上都是塑料做的。2025年就要封关了，但从目前的数据来看，这个自贸港不会是下一个新加坡或香港，反而更可能成为下一个雄安新区。说实话，看着海南这些年的折腾，真让人想起了1988年。那时候海南刚建省就被划为经济特区，当时多少人以为海南要变成东方夏威夷，多少人砸钱进去买房子。结果呢，90年代初泡沫一破，海南经济就一蹶不振了。30年过去了，历史开始重演。2018年，咱皇上又给海南画了个大饼，建设中国最大的自由贸易港，还说2025年要全岛封关，搞零关税。结果你看看现在的数据，简直是上演了一场皇帝的新衣。我们来盘点一下海南自贸港这些年的成绩单。首先是经济增长，前3季度才 3.2%， 比全国平均值低了 1.4个百分点。这已经不是差1点半点的问题了，而是根本跟不上节奏。再看免税购物，这可是海南的独门绝技。结果2024年前10个月，离岛免税购物金额才 261.4 亿元，同比暴跌 31.6%。你要知道，当初规划可是说要在2025年把海南建成世界最大的免税购物区。现在看来，这个目标就跟东方夏威夷一样，成了一个笑话。最让人心寒的是外资的态度，美欧资本根本就不买账。2022年，美国对海南的全部投资才 5.3 万美元，这是什么概念？在北上广深，这点钱连一个创业公司的启动资金都算不上。有意思的是，连政府顾问池福林都说漏了嘴，海南的私募基金政策被暂停了。
为什么？怕有人用来转移资产。这不是自相矛盾吗？你说要建自贸港，结果连最基本的资金自由流动都不敢放开，这不是自己跟自己过不去吗？前段时间帝师还专门跑到海南去救火，说要用统战来推动发展。这更有意思了，一个自贸港的建设居然要靠统战来推动，这说明啥？说明海南现在已经病入膏肓，连维稳部门都要出马了。其实大家都知道，自贸港最基本的2个条件是什么？一个是自由的市场环境，一个是独立的司法体系。但是你看看海南的前任省委书记刘思贵说的是啥？他说海南是中国特色社会主义制度的自贸港，不允许在意识形态上破坏社会主义制度。这话说的连他自己都不知道是在表忠心还是在打自己的脸。想想也是，你说要建世界级自贸港，结果连谷歌都上不了， VPN 都不让用，这不是笑话吗？所以不少专家都说，海南自贸港很可能会成为继雄安新区之后又一个烂尾工程。为什么这么说？你看看雄安新区，2017年4月成立的时候，官媒吹得多厉害啊，千年大计，国家大事，说要投资30万亿。结果现在呢，成了一座鬼城。我估计再过2年，海南自贸港的下场也好不到哪去。美国南卡罗来纳大学艾肯商学院教授谢田说得好，这不光是海南的问题，而是整个中国经济的问题。经济衰退、就业恶化、购买力下降，再加上资本出逃，这都是当局难以解决的难题。更要命的是，明年川普可能上台，扬言要对中国商品加征60%关税，到时候中国经济起码要被拖累1至2个百分点。所以说2025年海南自贸港能不能按期封关已经不重要了，重要的是它暴露出来的是整个中国经济的困境，没有真正的市场自由，没有独立的司法体系，再好的政策也只能是空中楼阁。这就跟当年的东方夏威夷一样，不过是一场空头支票罢了。